大家好，或许谁都想不到，知否，一部剧的主配角居然可以同一时间在魔幻的2022年，双双跳过了龙门，双双进入了崭新的巅峰和全新的视野。对于赵丽颖而言，她的黑粉今年也是辛苦了，辛辛苦苦黑了全年，突然发现所有黑化的素材其实都是赵丽颖的助燃剂，让她的成功反过来证明了新万我的铁口。现在继续有抹黑赵丽颖的企图，甚至跟王一博也有连带。结果呢？结果再次反转了。颜的确是个宝贝，因为新万我也承认自己是个颜控来的。但是通过颜的风向达到黑的目的，其实很傻很天真。比方说 GQ 盛典之后，新万我已经全球独家硬核深扒了几次离奇的10大排名。现在又跳出了一个烧上了肖战和王一博的10大榜单出来，这让罗晋、胡歌、欧豪、朱一龙都能笑出猪叫出来。您猜为什么呢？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新万我想到了赵丽颖的幸福到万家最写实的一面，却也没想到赵丽颖的风吹半夏最品质的另一面。结果魔幻2022年赵丽颖2部上星剧居然都顺利上榜2罪。说到赵丽颖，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赵丽颖的鬼聪明了，特别是通过本频道大量的硬核，理解起来就更容易和简单了。赵丽颖出道多年，一直都是稳打稳扎，年轻时的赵丽颖出演了很多龙套角色，也正因如此，才磨练出了如此完善的演技。近几年，赵丽颖出演的电视剧播放量都非常高，成为了名副其实的收视女王。最近，有关吃瓜网友将赵丽颖11年前参加综艺的照片发出，并表示与如今的外表相比有明显差距，肯定是做了医疗美容方面的项目。这种简单黑再次成功冲上了热搜话题，结果呢，意外的意外就顺利出现了。因为新万我提到多次，这次负负得正的黑粉脑回路，数学不好的黑粉真的要回炉小学才行了。那么为什么新万我会这么说呢？因为都无需新万我亲自下场废话，不少网友自行对比之下，纷纷表示赵丽颖长相甜美，五官没有多大变化。从照片中大家可以看出，赵丽颖的脸部稚嫩满脸的胶原蛋白，虽然11年前的气质形象不如现在，但看上去依旧清纯漂亮。照片中的赵丽颖发型是中分，前面头发有点翘。当时的赵丽颖并不出名，在节目中也不是非常开朗，甚至有些羞涩放不开，与如今相比，像是判若两人。这种初开的花和盛开的花之间的比较，新万我同样也是一眼就能看出来的。然而骨皮骨相方面，黑粉哪只眼睛看到了手术刀的痕迹了？要说最开始整容的一类人，的确都是娱乐圈里的明星，因为明星就是吃这碗饭的，需要拥有比较精致的长相才能够吸引粉丝。然而呢，大家对于赵丽颖应该是比较了解的，虽然赵丽颖出身农村，而且也是非科班出身，所以打算整容改命的最佳时间点是什么时候呢？所以这次拿赵丽颖在11年前参加综艺的照片跟现在的照片对比的话，咋就能看出了时间上的变化呢？咋就能看出了面部发生了非常明显的变化呢？当然了，赵丽颖整容的消息再次不胫而走之后，一点也不影响继续发酵的风吹半夏的热评和热度。很明显，这次的风向就是要控评一下，防爆一下。新万我自然然，明白。赵丽颖的长相总体还是非常甜美的，脸蛋上的肉带走了一些专属于娱乐圈女性的气质，反而把她衬托得非常可爱。这一点让赵丽颖与娱乐圈的其他女明星不同，由于长相清纯，脸型偏圆，看上去就像是个小包子，十分讨人喜欢。虽然这种脸型很难在娱乐圈里成为顶流，但精致的五官和小巧的脸庞会给人一种小家碧玉的感觉。俗话说人红是非多，随着赵丽颖的知名度越来越高，演技越来越好，长相也自然受到了很多黑心网友的质疑。这些赵丽颖11年前参加综艺的旧照，不仅没有让火眼金睛的新万我看出黑粉口中的莫须有，甚至可以明显看出五官并没有太大改变，只是照片中的赵丽颖比现在看上去更年轻，只是穿衣有点土罢了。新万我这个说法，您认同不？虽然当时的赵丽颖并未走红，在节目中有点拘谨，但能明显看出赵丽颖的五官是没什么变化的，
对于网上质疑赵丽颖整容的传闻，可谓是一目了然。目的嘛，申万我也说了108000次了。如今处于事业巅峰的赵丽颖，出演过很多大女主的影视剧，褪去了当初刚进娱乐圈稚嫩的样子，变成了成熟女强人的形象，不就是大家喜欢的现在的赵丽颖的样子吗？有趣的是，喜欢考古的网友突然也发现了王一博的一张素颜照。这是一张王一博在2020年拍摄缉毒悬疑电视剧《冰与火》时候留下的照片。23岁的王一博正在围读剧本，脸上还恍惚带着有匪中谢允的真挚与深沉，却也有了即将进入陈宇这一角色的炽热与坚定。而他的素颜真的阳光、干净、纯净、迷人，就是青春大男孩的自由与热烈。有了坚定的男人味，却也带着一丝对世界充满好奇与探索的孩子气。这种少年与男子的感觉交织在一起，就构成了王一博特别的味道与魅力。但凡熟悉本频道的朋友们都知道，王一博各种角度、各个时期的疑似整容照片，也跟王炸姐姐一模一样，层出不穷，来来回回，炒作不休。然而呢，通过这张王一博的素颜照，黑粉想黑的整容话题再次被成功堵住了嘴。其实这里面绕不过一个问题，那就是为什么有些人明明长得很好看，还愿意整容呢？说白了，爱美是每个人的天性，也是每个人的权利。我们在生活中会发现，有些女生的长相非常漂亮，但还是坚持做医美手术，这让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明明长得这么漂亮，还要去做医美项目呢？事实上，女人总是觉得自己不够完美，即便自己已经生得非常漂亮，但还是想要通过整形手术给足心理上的慰藉。整容手术能获得更多的生活机会，如果过度整容，可能是缺乏自信的表现。现在大环境普遍认为瘦为美和瓜子脸美是好看的，那么女性会更倾向于追求这种美，放弃原本坚持的东西。此外，也会受到一些女明星的影响，许多女性经常想到给人展示新面孔，让自己变得更漂亮，因为她们的前任感到羞愧。每个人也都有追求美丽的权利，有的人整容之后变漂亮了，而还有的人整容之后并没有发生明显的变化，甚至变丑了。之所以会如此，是因为整容既然会成功，也会有失败。虽然现在普通人整容也早就成了一个见怪不怪的事情，但是所有对整容抱有幻想的人都需要三思而后行，因为就连整容医生都无法100%确保整容成功。如果真的失败了的话，不仅会把本身的优点变成缺点，同时还可能会让整容的人承担一定的痛苦，并且后续也需要拿出足够的时间和精力来修复，那才真的是得不偿失。很显然，赵丽颖在群演的时候犯不着对自己的脸动刀子，成名之后更无需对自己一战成名的可爱包紫脸下狠手动刀子。这条时间线恐怕黑粉是搞不清前因后果的关联的。当然了，有人发现王一博的素颜与舞台上的浓颜感觉完全是两个人，这倒是真的。当他穿起华服，弄出全部装扮，用配饰、珠宝、美妆把自己武装起来，你会发现他如同出征的战士，香奈儿的蔚蓝里有硝烟、灰尘的味道，如同一把绝世的名剑，10年磨一剑，双刃未曾试，今日把示君，谁有不平事？是种锋利的美，一往无前，绝不回头。他的目标是星辰大海，他的目的是征服。那种美是稀世的钻石，璀璨夺目，是夺人心魄。我来到，我看见，我征服。王一博的浓妆对他而言就是武器，征服舞台，征服观众，用血与火的灼热留下最美的瞬间。他的妆容，他的舞姿，他的歌喉配合起来，就是世上最美的酒，令人沉醉。为什么舞台必须用浓妆？最直观的原因，舞台的灯光特别强，如果不化妆或者妆容淡，整张脸就会五官模糊成一团，而部分死亡打光也会无限放大五官的甚至一点点缺陷，让人觉得惨不忍睹。其次，妆容与服装、舞台灯光的配合，达到最佳的舞台效果。最后，王一博真的是因为太白了，出了名的冷白皮，他要不化妆，在舞台那么强烈的灯光之下，简直是无法想象。而日常拍剧的时候，别人需要美白，他经常需要涂黑。在平时的舞台欣赏中，大家会发现很多翻车的例子，有的寡淡，有的油腻，有的尴尬，
有的用力过猛，导致各种时尚灾难。而王一博的装扮是任何时候都没有被时尚界挑剔出毛病，甚至是从各个角度进行点评赞美的。他热爱舞台，尊重舞台，同时有自己的各种巧思，有时是眼妆，有时是配饰。不管多浓艳，配上他干净纯粹的眼神，清冷疏离的气质，总让人觉得美，而绝不会有油腻之感。化着最浓的妆，跳着最魅惑的舞，处在最灯红酒绿的圈子，却有着最干净的眼神，最清纯的气质。这就是王一博，真正的舞台王者，真的是把舞台之美做到了极致。可回归到生活，回归到日常，王一博是不怎么装扮的，怎么舒服怎么来，怎么从容怎么穿，而绝不化妆。他是一个把工作和生活分得特别清的妙人。做演员有演员的追求，做爱豆有爱豆的操守，做一博有一博的坚持。哪怕是工作，只要不是舞台，都是清淡至极，符合场合，充满分寸感。日常的王一博最大的特点是稚气，他的干净与清爽，他的炽热与坦荡，也许就藏在这炸毛了的头发里，时不时冒出的小痘痘里，松松垮垮的裤子里，挥洒出来的汗水里，甜的能够滴出来蜜的笑容里。再没有见过反差这么大的人，他的浓妆令他如最璀璨的钻石，耀眼炫目，陪伴着他征战舞台，大杀四方，成就他的野心，伴随他奉献一个又一个精彩。而他的素颜才是最真实的他，自在洒脱，坦荡热烈，如同最温润的美玉，收敛了光芒，却被岁月雕琢出绝世风华。再没有见过这么热爱，这么清醒的人，对所有的舞台全力以赴，把热爱做到极致，用心用力用魂去追求，去付出，去拼搏，对做自己有无比清醒的认知。我就是我，是不一样的烟火，哪怕世界再繁杂，我不会轻易改变。王一博真正做到了认识自我，悦纳自我，超越自我。他是智者，再没有见过这么有分寸感的人，把握好自己和粉丝的距离，不媚粉顾粉，只用成绩说话，让粉丝有荣耀感。谦敬适度，分清场合，明白对象，不卑微，不轻佻，不妥协，不骄傲，泼墨浓彩的做，轻描淡写的说，从来不矫情，宁做10分，绝不多说1分。舞台上他是王者，魅惑，强大，自信，耀眼，是巡视疆域的狮子王，是睥睨众生的开拓者，破局者，勇往直前。生活中他是一博，可亲可敬可感，这么真实真挚而又这么可爱。所以王一博浓妆淡抹总相宜，素颜更是打动人。至于整容吗？黑粉或许需要进入本频道的相关话题复习功课了。如果说演员整容是为了改命，那么您能不能试着总结一下，演员转型到底是为了什么呢？这个答案明晃晃的，魔幻的2022年年尾，赵丽颖亲手交出的答案已经摆在台面上了。那么这一年，流量明星的时代真的过去了吗？通过赵丽颖甚至朱一龙，或许答案已经是肯定的了。为什么Shin1我会这么说呢？最开始，流量明星只不过是个中性词而已，但在国内一众年轻明星的推波逐流下，逐渐变成了贬义词。戏吧内娱时，流量明星的寿命只有短短7年，从2014年的某部古偶剧霸榜78天，靠数据撑起一番，饭圈粉丝齐齐涌入影视圈，成为决定电影电视剧选角的一股力量。到2021年清朗行动发布，饭圈乱象终止，这7年，流量注定只能成为国产影视剧的一瞬，但流量明星们制造的奇观，却依旧让人瞠目结舌。比如，数据打榜靠吸血粉丝养活了整整一条产业链；比如，没有任何演技和表演基础的年轻演员，可以随便接到4、5部商业大片当主演；比如，数字先生和数字小姐贡献了让人惊叹的抠图演技。再比如，演一部影视剧就能收入过亿，日入208万。那为什么说流量明星的时代过去了呢？目前为止，至少有3点可以证明。首先，随着观众的审美疲劳，粗制滥造的流量明星剧被大量抵制，有些名不副实的流量演员也被替换，比如30而已中顾家一角就被换成了童谣。其次是演技正剧开始逐渐爆火，观众对演技和影视剧的欣赏水平在逐渐提高，演技成了演员的硬通货，一批演技出众的演员也脱颖而出，频频出现在荧幕中，比如雷佳音、辛柏青、郭京飞、万茜、
宋佳等等。最后，越来越多的流量明星开始谋求转型，逐渐走上磨练演技、精进表演的道路，比如小鲜肉出演的《王牌部队》等硬汉军旅剧。时代在变，演员自然也在变，有人躺在流量的舒适圈里混天度日，也有人迎头赶上，开始转型成为一名真正的演员。当潮水退去，才知道谁在裸泳，而一些曾经顶着流量明星标签的演员，却早已穿好了一身正装，等着观众的检阅。最近靠《风吹半夏》里的女企业家又火了一把的赵丽颖，就是这些演员里的典型。豆瓣8.2，放在国产剧中，这个评分已足以排进年度10佳。但85小花赵丽颖却依旧受到争议，有人说她眼睛无神，有人说她表演程式化，但若横向比较，会发现赵丽颖几乎已经完成了华丽转身、摘帽流量的同时，以实力派定在了观众心里。同为85花，没背景、起点低、没人脉的赵丽颖是最大器晚成的那一个。11年前，2部轻功穿越剧宫和步步惊心，让杨幂和刘诗诗一朝爆火，迅速成为一线女星。彼时的赵丽颖拿到的仅仅是《新还珠格格》里晴儿这样的小角色。赶上这趟车，赵丽颖花了4年时间。2015年的花千骨让赵丽颖赶上了爆火的梯队，却也因为古偶被打上了流量的标签。赵丽颖火起来的时间点其实很尴尬。一方面，2015年之后，85花集体来到了30岁，对女演员来说，这是个门槛，她们不少都面临着2个选择，要么继续扮嫩躺吃流量红利，要么谋求转型开始走实力派。另一方面，到了2018年，偶像剧开始明显走下坡路，观众的审美疲劳导致资方红利吃尽，收视的辉煌也从此一去不复返。因为后来才赶上这趟车，所以在对市场的敏感性上，赵丽颖先天不足。2018年，杨幂已经开始谋求转型，在文艺片《宝贝儿》中，她扮演了一个残疾女孩，但演技被嘲，片子也没泛起什么浪花。当年，赵丽颖还沉浸在《楚乔传》和《知否》的火爆里，延续着自己古偶女神的戏路。随后，赵丽颖与冯绍峰结婚，并在婚后凭借资源的强强联合，出演有匪强势归来。但赵丽颖与王一博的组合并没有给这部剧带来太多关注，反倒是黑粉们乱成了一团。这些详解和硬核，欢迎各位自助了。这时候，鬼聪明的赵丽颖已经意识到了，古偶流量的红利已经吃不下去了。经历了离婚风波，赵丽颖痛定思痛，决定彻底转型。她瞅准了2021年主旋律的机会，出演了《理想照耀中国》，并在年底与董子健合作了《谁是凶手》。凭着爱奇艺迷雾剧场的口碑和出色的演技发挥，赵丽颖的演技终于渐渐得到肯定。她的目光也完全脱离了古偶和流量，开始转向演技和现实。正剧《幸福到万家》中，她饰演的农村妇女和幸福就收获了大量好评。因为出身底层，深谙农民习惯，无论是除草干活还是生活细节，赵丽颖演得活灵活现。比起其他女星捡垃圾、撬手指的细节，赵丽颖收获了第一波口碑。随后，嗅觉敏锐的赵丽颖再次挑战时代群像剧《风吹半夏》。雷厉风行的女企业家是赵丽颖之前从未接触过的。事实证明，对自己职业生涯规划完整的赵丽颖确实有挑戏的眼光和押宝的能力。比起同期的杨幂、刘诗诗、唐嫣，赵丽颖迅速抽身古偶，果断转型现实正剧的神操作，也让她守住了自己作为演员的最后尊严。同期杨幂爱的28定律还在走自己偶像的老路子，除了一部《流金岁月》，刘诗诗已经快3年没有大火的口碑剧了。唐嫣早就淡出了影视圈，开始在综艺中频频露脸，消耗演员。85花里也只有转型成功的赵丽颖离流量越来越远，离演员越来越近了。有人说《知否》是赵丽颖职业生涯的承前启后之作，此话不假，但这部剧同样也造就了另一个流量明星，他就是朱一龙。朱一龙在《知否》中饰演小公爷齐衡，那潇洒儒雅、文质彬彬的古装扮相，让不少观众，尤其是女观众一见误终生。其实，朱一龙毕业于2010年，在2018年靠《知否》出名的时候，他已经当了8年的配角了。这8年里，几乎没有人知道朱一龙这个名字，直到一部《镇魂》，一人分饰3角的他，才有了第一批粉丝。
或许因为年少帅气，也或许因为古偶剧本身的性质，朱一龙火起来的时候，就迅速被贴上了流量明星的标签。在随后的职业生涯中，朱一龙也确实是按照流量明星的路子在发展。小公爷后，他又出演了《重启之极海听雷》里的小三爷吴邪，《叛逆者》里的林南生。不过，虽然头上有流量明星的帽子，但比起其他流量男星，朱一龙还有个绝活——演技。如果纵向对比，与《叛逆者》中的王志文比，朱一龙的那点演技无疑是被碾压的，但横向对比，朱一龙绝对是小鲜肉里的佼佼者。2021年，朱一龙在灾难片《风暴》中饰演了隧道工程师洪一舟，拍片子的他练习攀岩，锻炼肌肉，一部电影让硬汉朱一龙的话题登上热搜。片子质量虽然平平，但朱一龙在电影中的表现却可圈可点，至少他不怕扮丑，不怕危险。比起在舒适圈里演小爷的公子哥，他敢爬山，敢下水，敢为了演戏做任何事。说到这，申万我常提的铁口完美印证在这个朱一龙身上的时候，您是不是心有同感，相当感慨呢？风暴是朱一龙的转折，这种量变在人生大事里积累成了质变。人生大事是今年票房第4高的电影，前3部是长津湖之水门桥、独行月球，这个杀手不太冷静。一部小众的反映殡葬业的电影，缘何能拿到这样的成绩？这与朱一龙饰演的莫三妹关系很大。剃着寸头，叼着烟，过来就抓起一把燃烧的纸钱点烟的场景，让观众完全忘记朱一龙的鲜肉标签，一个外冷内热、混不吝但内心温暖的莫三妹跃然于银幕。人生大事并不完美，尤其是最后小哪吒生母出现的时候，影片的节奏几乎垮塌。但全凭朱一龙的演技，让这部影片的质量重回正轨。豆瓣7.3的评分，中规中矩，但朱一龙凭借此片拿到了金鸡影帝。这些硬核，申万我可是第一时间聊过了。只能说当时站在台上的朱一龙，那一刻眼神里有泪水的光芒在闪动，朱一龙的内心肯定是奔涌的。互联网时代最不容易撕掉的就是贴在身上的标签，而此刻的朱一龙心有惊雷而面不改色，这已然证明他是一位优秀的演员。除了朱一龙，赵丽颖似乎自带转型属性，因为在她的《风吹半夏》中，还有一个转型成功的流量明星，他叫欧豪。出道10年，欧豪最被人熟知的名场面就是《快乐男声》里海清给他拉票，下跪狂呼你是我的神。在制造段子的领域，欧豪存在感十足，但在电影电视剧中，他的存在感却很低。欧豪刚出道就被时尚杂志评为最型男生冠军，这似乎注定了他流量明星的道路。随后的临时同居、清河南高、悟空传让欧豪坐实了流量的名声，甚至于在2017年建军大业中，狂拽酷炫的欧豪因表情油腻，动作像极了流氓霸总，他不转身看爆炸的刁炸天样子，实在与自己扮演的角色相去甚远。所以同时间也给申万我留下了极其恶劣的印象，因为此时此刻你有资本，你最大的豪横嘴脸简直不能再少了。所以但凡熟悉本频道的朋友都能看到大量有一说一的申万评价负面观感。然而呢，或许正是看到了自己的夸张演技和不足之处，欧豪开始了转型，他搭上了主旋律的快车，先后在《烈火英雄》、中国机长、我和我的祖国、中国医生中出演配角。虽然是配角，但欧豪的形象有了极大的转变，这几部主旋律让他完成了去油的过程。出演《长津湖》里的杨根思时，在他身上已经完全看不出小鲜肉的影子了。当然了，申万我也在默默观察中，即便没有看到太多转型的利好在他身上发生，这也是实话。极其有趣的是，欧豪在出演《中国医生》时，他发过一条内容，称自己第一份工作就是送外卖，起于底层，发于选秀，成于偶像，终于演技，或许是欧豪的思想走过的最曲折的路了。说到这，申万我只想说2个字：团队，团队，团队，这您懂的。对比唱战记里那个戴着黑眼镜的霸总和左耳中怒豪瞪眼的演技，再看风吹半夏中欧豪饰演的童潇齐，简直判若两人。在30岁的年纪，欧豪像是突然开窍，走上了一条不同的人生道路。导演选童潇齐演员的时候，既要有少年英气，又要有饱经沧桑的故事感。
是赵丽颖推荐，才让欧豪有了这次机会。为了保护许半夏踢伤她丈夫的戏码，有点男子气概，而被许半夏狂扇耳光的戏份，又多多少少带着复杂的情感。童潇齐没干什么好事，但本质不坏，这种带点痞又有点真的男孩，确实也适合欧豪。而两人的合作，对于中国娱乐圈来说，更像是一次信号意味十足的传递。那些混杂在乱象中的流量明星，迟早会作古，无论是观众还是导演，真正重视并需要的，永远是行活过硬的真英才。新万我一直感慨，近朱者赤，近墨者黑的古训，或许赵丽颖的鬼聪明太过磁性，太多吸引人，所以她的影响，甚至她也不会发现和看到，您说对不？所以，同样鬼聪明的王一博，不可能不知道，不可能看不见。只是去年一出的粉皂事件，让买的真爱粉并没有吸取教训，继续粉碎正主，所以今年乌镇事件再次上演。然而呢，通过短视频区的王一博心声，不是说的明白的吗？新万我只能说，粉碎正主真的需要理解第一，当然了，想是这么想，还要看风向。为什么新万我会这么说呢？因为新万我也是奇了怪了 ，GQ 盛典之后，一大堆的排名都乱七八糟的出现了。只有买的吃瓜群众注定还是视而不见的。那么为什么每次排名都能铁定会见到王一博和断层的肖战呢？2022年进入尾声，最近气温骤降，大家都纷纷换上冬衣，而不少男神们也都应景的推出相关冬季写真，又或是冬至吃汤圆的日常照片。于是肖战就跑到了竹林拍摄写真大片，而龚俊则拍了特色的老街写真，跟着10位人气男星再次排着队，化身成为了莫名其妙的冬日男友。吴磊、王一博以及先知先觉的新万我最近不得不常说的后浪王鹤棣，简直成为了雷打不动的三剑客和四侠客，因为肖战的断层必不可少。于是乎，人气男星化身的冬日男友之 TOP 1肯定是断层的肖战。肖战今年依旧是粉丝们眼中的顶流中的顶流，接连播了《王牌部队》和《余生》，请多指教2部剧，成绩都相当亮眼。目前肖战还有古装剧《玉骨遥》和年代剧《梦中的那片海》待播，其中《玉骨遥》是肖战在《陈情令》爆成顶流后新拍的唯一一部古装剧，从开拍就万众瞩目，但确切上线时间一直未官宣。另外，肖战今年也加盟了都市爱情剧《骄阳伴我》，搭档白百合。相信2023年肖战依旧会持续霸屏荧幕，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 TOP 2肯定是后浪王鹤棣，这也是新万我闭着眼睛就能想象得到的。今年王鹤棣以苍兰诀东方青苍一脚爆火，从原本演技被吐槽，到现在成了人气小生。而最近王鹤棣也迎来24岁生日，日前王鹤棣更宣布将以主理人身份推出个人品牌 Desirable， 地与地同音， Desirable 的意思是愿生命每一刻都值得被拥有。而王鹤棣也为品牌拍摄了一系列时尚画报，他的时尚感真的很好，总能将画报写真拍出高级感。2023年王鹤棣目测也将继续霸屏荧幕。日前王鹤棣、陈钰琪主演的古装剧《浮屠缘》定档27/12，这部剧因王鹤棣的爆红而很受期待。王鹤棣在剧中饰演假太监萧铎，和苍兰诀一样是霸气又无法无天的角色，服化道非常精美。另外，王鹤棣还有民国剧《我们的西南联大》与现代甜宠剧《以爱为营》待播，都是很受瞩目的新剧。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3，龚俊，这位帅哥，新万我也是费过口舌的。他的厉害之处不止台前，都在背后，这您懂的。龚俊日前也拍摄了一组秋冬写真，龚俊身穿棕白相间毛绒外套，置身在一个个水族箱之间，色彩缤纷，复古又梦幻。另一组照片，龚俊则是来到老街上拍摄，这个冬日男友实在太帅了。2023年，龚俊有2部 S 级古装剧待播，一部是搭档迪丽热巴的《安乐传》，该剧应该会是2023暑期黄金档的重头戏。另一部是搭档杨幂的《狐妖小红娘月红篇》，这部采单元剧的形式，除了主演是双顶流，连配角阵容也都是张凌赫、陈瑶、陈都灵这样的人气演员。另外，龚俊还有一部职场剧《我要逆风去》也待播中。2023年，龚俊库存满满，不怕没作品回归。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4，吴磊。吴磊今年以星汉灿烂爆红，该剧无论是播放量
口碑或讨论热度。各方成绩都相当亮眼，该剧也让吴磊跻升95后小生前段班，人气上涨后，目前吴磊还没有确定新作品，最近吴磊也开启休假模式，在微博晒出不少超漂亮的风景照。吴磊目前手里的待播剧只有一部《爱情而已》，其他都是电影。自《星汉灿烂》爆红后，很多人就引颈盼望《爱情而已》能赶快播。这部是姐弟恋题材，吴磊搭档周雨彤，之前释出的花絮预告两人 CP 感都蛮强的。日前吴磊和周雨彤也合体到综艺节目宣传，感觉《爱情而已》应该也快播了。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5，杨洋2023年只剩一部库存，《我的人间烟火》。这是一部消防题材的爱情剧，讲述消防站长宋燕和急诊科医生许沁分别10年后重逢破镜重圆的故事。这几年杨洋接戏步调比较慢，也开始多方拓展戏路。2022上半年，杨洋接连播了古装剧《且试天下》和《特战荣耀》，没想到这就没库存了。我的人间烟火拍完后排播，恐怕还要再等上一阵子呢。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6，张彬彬日前也公开了2组冬季写真，一组黑白色毛衣给人温暖清新的感觉，另一组灰色外套冬日复古感拉满。今年张彬彬播了2个人的小森林及月歌行2部剧，前者因为搭上苍兰诀热潮，加上张彬彬与虞书欣 CP 感够强，因此播出时热度不错，而最近的月歌行播的就比较默默，几乎没什么讨论度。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7，陈飞宇，这位爷也是深万我吃瓜不嫌事大的主角，这个说法您肯定懂的。陈飞宇日前也公开一组冬日写真，除了黑发造型外，陈飞宇也释出先前金发造型的库存照，每张都非常帅耶。陈飞宇今年凭借点燃我温暖你小火了一波。过去陈飞宇一直活在大导演爸爸陈凯歌的光环下，如今终于有了一部称得上是代表作的作品，很多人都称赞陈飞宇很贴合小说中李寻的人物形象，他染起金发更是相当耀眼帅气。陈飞宇目前还有一部耽改剧《浩一行》待播，不过因为中国广电禁耽改的政策，这部应该短期内都播不了。另外，陈飞宇还有搭档周也的爱情电影《倒数说爱你》待播，他也将加盟爸爸陈凯歌的新电影《伟大的战争》，合作黄晓明、张子枫、欧豪、朱一龙等人。说到这，您应该可以领略到姜还是老的辣的金科玉律了吧？有个好爸爸，真的就是一辈子铺设好的金光大道。如果您对深万我的感悟有共鸣的话，不妨在评论区中只言片语，无任欢迎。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8，王一博日前也公开一组写真大片，他身穿一身暗纹西装，配合古典布景，复古典雅，低调帅气。今年王一博只播了一部刑侦剧《冰与火》，因为不是热门的古装甜宠题材，所以相对来说热度没那么高。不过该剧评价不错，王一博也慢慢拓展了更广的戏路。王一博未来的路线是进攻大荧幕，不会再轻易接电视剧，他的待播作品也大多是电影，其中最受期待的就是《无名》了，因为王一博合作影帝男神梁朝伟，这资源简直逆天了呀！当然了，深万我说了很多大电影的蹊跷之处，懂的人自然懂，路还是要走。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9，徐凯自《延禧攻略》爆火后就拍不停，几乎每部剧都是无缝接轨，长期滞留在横店影视城，还有横店小王子之称，不过量虽多，品质却不稳定。今年徐凯一共播了3部剧，上时、迷航、昆仑虚、爱的28定律，但这3部剧口碑评价都不是很好，尤其爱的28定律搭档的还是顶流杨幂，然而开播后热度却没有预想的高，两人的演技也被批评。这次拖一下底，深万我也只有偷笑了。人气男星化身冬日男友10，宋威龙。说到这，您发现了没有呢？比肖战还小1岁的资源大咖欧豪，为什么没有出现在这份让人再次流口水的榜单呢？他不需要流量吗？说到这，深万我为什么会说再次流口水？希望您懂的。一般的流量明星以唱歌出道居多，但有一个人却不一样，他小时候精于戏剧，长大也照样成了流量明星。他叫罗晋，就是最近在《天下长河》里演皇上的那个，当然了，也是鬼聪明的赵丽颖产生了火花与交集的那个。
所以娱乐圈的交集看懂了就是新万我的 2.0 版本了。罗晋小时候在武术学校学习过，后来又回到江西学采茶戏和黄梅戏。考上北影的时候，他甚至都不知道表演是什么。同班同学中，罗晋资质实在一般。同班的刘亦菲17岁就靠《仙剑奇侠传》火得一塌糊涂，罗晋却还是个懵懂的半大小子。结果到了2010年，开始有了资源的罗晋明显飘了，他开始肆无忌惮地接流量戏。从美人心计到穆桂英挂帅，从乱世佳人 X 女特工到克拉恋人锦绣未央，罗晋彻底放飞自我，在流量明星的路上一去不返。尤其之后的《封神演义》和《三生三世十里桃花》，他油腻的造型和十足业余的表演，只能用惨不忍睹来形容。到了2019年，当流量明星纷纷转型之时，罗晋才将清醒，他终于意识到再这么吃老本，职业生涯就吃光了。于是从鹤唳华亭开始，罗晋的表演再次有了韵味。跟着，果不其然，之后的幸福到万家和庭外中，罗晋接连出演2位律师。一位正直帅气，一位精明强干，在车中与女魔头对戏的场景，他将那种濒死时候的本能反应演得十分真切，而智斗万茜，一封邮件的功夫就能将气氛渲染到顶峰，也着实见了些功力。而在天下长河中，罗晋饰演的康熙帝大开大合，有权谋争斗时的阴狠，也有遇见人才时的喜悦，尤其终于能在罗晋身上见到那种浩然的帝王之气。都说皇帝不好演，一旦能演好皇帝，其他的很多角色都可以信手拈来。演皇帝需要沉淀，从刘协到刘盈再到康熙，3个皇帝，罗晋演出了3种味道。流量明星罗晋算是自己生生将流量的帽子摘了下来。最后，申万我不得不提一下一个大家都熟悉的演员，因为他和赵丽颖的交集，申万我也专题过。比起赵丽颖、欧豪、罗晋和朱一龙，他身上似乎从未有过流量明星的标签，但他又是流量明星的鼻祖。同样，他出现在热播的大剧《县委大院》中，他就是胡歌。胡歌是流量吗？或许很多人都会这么问。实际上，胡歌不仅是流量，还是第一代流量男星。早在2004年，他和刘亦菲就创造了古偶仙侠的纪录《仙剑奇侠传》。那时的他22岁，刘亦菲才17岁，李逍遥和赵灵儿也是无数90后关于仙侠古偶的最初记忆。早年的胡歌走着鲜肉的既定道路，演完剧开始唱歌，唱完歌再演戏，直到2006年，一场车祸改变了胡歌的人生。4天经历2次手术，脸上动了几十刀，最要好的助理失去生命，自己也差点死掉。100多针缝针后，胡歌休息了近1年，在韩国做了手术，疤痕依旧在。复工后，他拍《射雕英雄传》，高光都不敢打在正脸，因为疤痕太过清楚。不过生活还在继续，这之后，胡歌依旧走在流量明星的道路上。随后的神话间谍《仙剑奇侠传3》《轩辕剑之天之痕》让胡歌如日中天。但这些古偶仙侠里同质化的角色，也迅速消耗着胡歌的资源和形象，让他的戏路越走越窄。拍完《轩辕剑》之后，胡歌开始重新思考自己的演艺生涯。而这时候，恰恰是古偶流量剧大火，粉丝经济大行其道前夕。但为了锻炼演技，胡歌去了赖声川执导的《如梦之梦》话剧。这让胡歌重新有了沉淀。说到这，您又看到了什么样的交集呢？又跟谁呢？只能说，鬼聪明的王一博已经在乌镇为一件事和一个人了，结果乌镇事件就活生生的发生了，连带着肖战的粉丝又狂欢了一把。总之，各种的乱七八糟，全网上下只有申万频道能看得透、捋得清。这之后，当胡歌在出发的时候，他已经有意摆脱流量明星的标签，开始转型实力派演员。2015年，《伪装者》和《琅琊榜》的大火将胡歌推上了生涯巅峰。胡歌说，梅长苏就是另一个我。网友评价，谈琅琊非长苏不可，唯胡歌可长苏。戏里戏外，胡歌和梅长苏的人生仿佛重合，这让他重新找到了演戏的意义。2016年，胡歌凭借《琅琊榜》获得观众喜爱的男演员奖和最具人气男演员奖。领奖的时候，胡歌说自己在飞机上偶遇李雪健，老戏骨一个助理都没带，可反观自己却带了3个，十分惭愧。这时候的胡歌已经开始通透，从他那个云淡风轻的笑容里
你会发现胡歌成长了。在流量明星大火的这7年间，胡歌很少参演古偶剧和仙侠剧，反而开始各种不务正业。他去高原捡垃圾，去做公益，去配音播音，去演文艺片，去摄影。我们不仅见不到古装的胡歌，甚至很少见到胡歌的影子。2022年，胡歌终于再出发。从胡歌饰演的梅小哥里看得出他的表演有了岁月的痕迹和影子。胡歌不再是那个意气风发的少年，他身上多了一些成人的成熟，少了一些少年感。但这种成熟是经验，也是沉淀。举手投足间，他仿佛就是那个奔走在基层的县长，在为光明县倾尽全力。在他40岁生日的时候，胡歌工作室给他的生日祝福里有这么一句话：越千帆峻岭，晚灯映星河，素影人生，盛载青春的树干，繁花满枝，愿快意不止920。对每一位流量明星来说，可不就是如此吗？但要拿掉流量明星这个标签，都要付出异于常人的艰辛和努力。观众的眼睛从来都是雪亮的，没有一个尴尬的演技能逃过观众的审视，也不会有黄金一般的角色和演员被轻易忽略。我们庆幸流量的时代已经过去，也庆幸潮水退去后，真金白银开始逐渐在沙滩显露。阳光下，他们反射出的耀眼光芒，才是中国影视真正的未来。申万我之所以能够洞悉娱乐圈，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石赵丽颖、王一博这2条主线可以交集出许多清流浊流、演技流量的人物和趣事。这些人物和趣事都是量变到质变的满满收获和慢慢发展。只有申万我这样2年1日的铁口，才能挑出光芒四射的钻石和闪点。原因无他，跟赵丽颖、王一博同理同框。这是什么意思呢？中国台湾有位著名漫画家曾被问到，为何在自己年仅几岁的孩童期就定下了一生要画画的人生方向。这位漫画家语调极轻，给出的答案却值得深思。他从容地说道：我们来这辈子不是要去换人民币，是要来完成自己的梦想的，走自己的路，其他都不值得。开化顿悟，大是大非的纯粹人生，其实答案都很简单。